被害人关秀英，现场痕迹显示她是在车外被杀死的，所有物品都被拿走了。我知道最近她想用一笔钱。你要多少钱啊？100万。哎，你得帮我杀个人。你有没有想过关秀英为什么要去黄雀山庄？是去见给他钱的人。关秀英偷拍了他和老头那啥的视频。蔡处长，老头让我去弄死他。你肯定是看到了些什么。随便带女人上我的床。是他。振威，你就是个王八蛋。他老婆可能对你们隐瞒了什么。人证物证全在，可是嫌疑人却从楼上掉下来了，一定有什么其他的原因。如果郑伟跟关秀英是情人关系的话，那这个案子就没这么简单。你们给查呀，他吸毒还继而高利贷，到处躲。有钱是，我一直没有找到杀人的动机，很有可能我们一直都忽略了一个人。